男子好心解救了一只被困在陷阱里的狼，可他万万没想到这只狼会以这样的方式回报他。狼挣脱束缚后立刻跑开了。第二天，男子惊讶地发现那只狼出现在他家门口。再次见到狼，他很高兴，便拿出一些食物给他，还让狼在自己家待了一阵。每天，男子都会为狼准备肉，而每当狼看到食物，就会开心地跑过来。在男子的悉心照料下，狼变得越来越强壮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男子和狼之间的感情愈发深厚。因为狼是野生动物，所以男子经常带它到户外，帮助它适应野外环境。他让狼自由奔跑，四处探索。不久之后，男子把狼放回野外。几天后，狼带着整个家族回来报答男子。这些狼似乎都很喜欢他，被这群狼围绕着，男子感到无比幸福。